来，李先生看一下哈，你的叉450马达啊，反向的左边呢OK 那你在装的时候要注意3条线焊好之后，你要看它转的方向对不对对不对？装桨上去看桨，你要启动一下，看它转什么方向。如果错了，其中2条兑换就好了好，李先生，谢谢。